美芝啊，我上次让你吃那个同仁堂的那个鸡管盐片儿，鸡管盐丸儿，你吃过没有啊？还没有你问我啥呀？还没有的话，赶紧去吃啊！没有福气的人没见过你这样的。我告诉你的话，一个好药你还不去吃，不去吃，活该你多咳嗽2月。这狠话我不会说啊，总之你就是活该啊！那么好的药你不去吃，你还问我什么原因啊？赶紧去吃去吧。静默菩提，我不知道你是谁，我没法给你看啊。那个，我崇明岛一个朋友啊，那叫什么我忘了啊，一个女孩子啊，然后咳嗽了2个月，咳嗽的非常剧烈啊。后来我告诉他，我说同仁堂的止咳片好啊，你赶紧吃1瓶的话就好了。后来他说他买不到，买不到的话那没办法，后来我家里有2瓶啊，我就寄给他了。然后寄给他了之后的话，收到之后他说，哎，我是风热型的这个什么，这个里边有一味药是治风冷型的，是什么东西的啊？所以他不吃，又咳嗽了1个月。然后过几天告诉我说，哎，好了。我说怎么好了？吃了1瓶你给我那个药好了。我说你早不吃，这1个月白咳嗽了啊。同仁堂止咳片，止咳嗽止咳片啊。吃同仁堂止咳片，什么样的咳嗽1瓶都会治好了啊。对，同仁堂止咳片，对啊，不吃的咳嗽活该啊。告诉你了，你还不吃啊？2个月之前我就告诉美智了，还不吃，真是的。